行动电话的发明真的是大大的改变了我们人类联络的便利性。我服役的初期，那个手拿着几张电话卡打公用电话的情景也渐渐完全消失，取代的是网内互打吃到饱以及热线你和我。然后就是看到中华电信的人员时不时就到营区来拆公用电话，或许现在各连就仅剩一句公用电话而已，或者是完全没有。但是那个年代的我们依然是陆立在各项战讯本物上面，手机的普及并没有占用到我们的时间，了不起就下课休息时间玩个贪食蛇。但是智慧型手机的发明却大大的改变了我们干部的作为，遭到基层官兵的反应后也不见他们的改变，他们到底做了什么？第一个最明显的例子，我想就是走动式管理了。以前要看到连长都不是很简单的，现在是完全看不到连长。LINE 那么方便，有什么事用 LINE 操控就好了啊！我就躲在寝室继续做我自己想做的事。不要说是连长，现在很多排班级干部都是这样，难怪会被基层一堆官兵反映，连兵都看不下去了，表示这个情形应该是非常夸张。你要躲起来休息一下，这也是人之常。但是只有中午吃饭时间跟下午运动时间才能看到这些干部，这真的就是太过分了。走动式管理是内部管理所规范的，是给予官兵指导以及消弭危安因素最好的方式，也是最能让官兵感受到关心的方式。我也是因为落实走动式管理，发现了许多部队的违失及不法，所以只要你这个干部脚勤快一点，绝对能得到官兵的重视。第二点就是现在部队最多人做的一件事，玩手机游戏。我年轻的时候也曾经沉迷于网络线上游戏两年多的时间，休假有一部分的时间也会跟同事在网咖度过。直到有一天，阿嬷突然跟我说：“啊，你怎么那么笨，拿真钱去换人家的假钱？”从那一刻开始，我就再也没有玩过游戏了。所以我完全了解游戏对年轻人是多么的重要，但是那是我休假及外散数的时间，我并没有运用上班时间去玩游戏，这就是我跟你们最大的不同。现在一堆干部在上班时间大拉拉的在办公室、休闲室或是寝室玩游戏，我不知道你们想表达的是什么。要表达国家的钱很好赚吗？要表达我很老，没有人敢管我吗？要跟阿兵哥表达我就是爽怎么样？所以我觉得智慧型手机的发明，国军基层不孝干部是最大的得利者。我记得我以前担任连排级干部的时候，每周我都会打一通电话给官兵的家属，询问官兵的休假情形以及反应事项。因为我一直觉得唯有共管共教才能让官兵更加成长，让他们更加安全。现在有了智慧型手机以后，应该很少干部亲自打电话给家长了，更多的是运用 LINE 的群组来发挥更大的效益。的确是方便的非常多，但是我总是一直觉得文字它没有情感，似乎也少掉那一点点的感觉。虽然智慧型手机很方便，我还是希望各级干部能每个月能打一通电话给家长，听听他们的声音，听听他们真实的想法，那种感觉真的很不一样，提供各级领导干部参考。以上三点是让我感觉变化最大的，也因为 ABG 仍然存在，让我们也看到不少国军的违失及不法。经过了官兵的反应，也让我们看到了一些国军干部贪婪的一面。智慧型手机的发明是时代的产物，但是这并不代表你可以不工作、少工作、不操课、不跟课、躲寝室、躲办公室滑手机，或者是玩游戏，甚至是手机充着电让它挂网。这都是很不应该的，希望各级干部都可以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，努力工作，戮力于战训本务。2016年起，国防部与中科院合作推出智慧型手机自动化管理系统 MDM， 所有国军官兵进入营区之前，会对手机型号、用途与代码造册列管，并加装管制程式，限制智慧型手机拍照、摄影、打卡、热点分享与蓝牙传输等功能使用，达到手机资安监控，避免泄密事件噪声。其实我是过来人，从开始有手机，然后不得带照相功能手机，
然后智慧型手机，然后手机装设 MDN 系统，这些我都经历过。最后，我的感觉是，MDN 系统的装设只是国军不想让不雅的照片、影片出现在各媒体上面而已，是一个不敢承认错误、教育失败的最佳表现。我想请问国防部，尚未装设 MDN 系统前，国军有什么重大泄密案吗？我印象中是没有诶。那为什么在装设 MDN 系统后，今年却发生了某中校情报官利用手机拍摄机敏资料案？可见这些个案都属个人行为。今天真的是有心人士想要拍摄部队各项事务，你觉得一个 MDN 系统可以制止它吗？你觉得有多少人带两只手机到营区里面？真的要拍摄，防不胜防。那你也不要去怪大门卫兵。要藏一只手机真的非常容易，更别说那些有开车或骑车进入营区的长官们了。所以装设 MDN 系统并非防止泄密最佳方式。那既然无法有效防止泄密，为什么还要装设 MDN 系统？我个人认为是国军不想让不雅的照片、影片流传出去，生怕影响长官形象或国军荣誉吧。我们看那些被流传出来的照片，或许有些真的是个人行为，但是很多也是显现出部队的乱象及管教问题，不是吗？利用 MDN 系统管制手机，而间接的管制了军人的行为，这种方式除了没有智慧，更没有人权。中华民国是全世界最民主的国家之一，却被一群怕影响长官形象、不敢面对部队乱象的人。运用 MDN 系统来控制军人的行为，你就没有其他方法了吗？你就没有其他手段了吗？你就不能对上传部队照片、影片的官兵实施严惩？你就不能加强治安、军纪及法纪教育？听我一句话，你越是想隐藏部队的不法或乱象，不顾一切装设 MDN 系统，只会让部队更加败坏而已。肺腑之言，听不听随便你。那你国防部非得要藐视人权，让部队不会进步，一定要装设 MDN 系统也是可以啦，至少把系统建置完整吧。国军人员大部分是年轻人，使用苹果手机的人员真的不少。为了一个 MDN 系统，造成这些人多大的困扰？说真的，我以前也用苹果手机，我在新北出营区，没有到中立，我的手机是解不开的。如果这段期间发生什么事故，我想使用手机拍照或是拍摄影片是不可能的诶，这个后果谁该负责？所以拜托国防部及中科院好好想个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吧。以上是我针对国军装设 MDN 的想法及建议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如果大家对国军基层各项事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，我会尽力为大家解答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麻烦帮我按赞、订阅并分享我的影片，谢谢大家。